谢谢你啊，老夫。我这有陪你吃有陪你住的，都没听你说声谢谢。今儿怎么想起谢我来了？谢谢你先发了一通脾气啊，要不我肯定先坐不住了。我还真没想那么多，我是真生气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说你们这行真不是人干的。做演员不就是这样吗？别说是捧手了，就是连根头发丝儿，也不是自己说的算的。既然你不愿意干，干着别的不成吗？你说说你四肢健全，挺帅一小伙子，那还能饿死啊？我要不干这行，我怎么能认识福子呢？我怎么能认识你们啊？我其实挺庆幸我的坚持，因为坚持我认识了你们。我说，你今儿是真没看出来那孙子耍你呢？我把话撂这儿，您这肥就是减成了，这戏你八成也上不了。那么明显，也就是福子看不出来。那你干嘛不告诉他呀？我闺女实心眼儿，这明儿天一亮又跟这植物似的，她来劲了，非上蹿下跳逼着你减肥不可。不告诉他，是觉得他不知道挺好的。福子单纯，把这些乌七八糟的事儿给他挡在外面，这不挺好的吗？哎，来，你先学学这门手艺吧。这浇花也算门手艺啊？嘿，这里边讲究多了。我跟你说，这水浇多浇少，你是奔这个花开了浇，还是长叶了浇？当头撒着浇，还是说围着根儿，是吧？转着圈浇，这都是门道。嗯，得嘞。哎呀，等我把这门手艺学会了，我就种花去了，不干这行了。我觉着啊，其实做人最难的手艺，就是得知道自个儿有多大能力。这事儿你问别人还没用，只能问你自个儿。你先别说你自个儿能做什么，你先问问自个儿，你想做什么。你现在看着这些吃的，什么感觉？饿呀！什么感觉？我再问你一遍啊，你看着这些吃的什么感觉？我不饿了，不饿了，不饿了。这就对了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改变你的这个生物钟。我小时候呢，我老抖腿，我一抖腿，我把这灯一打，我立马变淑女了。那你自己就没想过，你跟那淑女之间还差着好几百个泼妇呢？那我也不能白得这个虚名，对吧？行，手机，手机，密码，转账密码。过分了啊！你把我这么多东西都收了，我都没说你，你要什么转账密码？密码。6个你，6个我。哦。嘿呀，还挺有自知之明的哈！哎，知道那0是最圆最大的是吧？我跟你说啊，这钱我先替你保管着，等你减肥成功了之后，我会把这个钱给你退回去。不然，我主要是怕你偷吃，从此你跟他们告别了啊！再看一眼吧，最后一眼。好嘞。哎，哎，怎么还弄个锁呀？废话，当我傻呀？保持好身材吧。这是我专门用无糖豆浆和每日坚果给你精心调配的，一天的营养都在里面了。保持好身材，你就感谢我这个美丽与智慧并存的当代雅典娜，夫子吧。加点糖来。来，
姿势摆着，摆好，对，来把这喝了。又睡着了，继续。我觉得这肉吧，今天不新鲜。我觉得挺新鲜的。那咱打赌啊，赌100块钱，谁赢了谁是100块钱，是不是？不行，我现在就给你100块钱。啊？不是你光给钱没用，你咱俩得尝尝它。哦，咱们尝这个啊！来，来，走吧，走吧，走。哎，怎么没变化？秤坏了。来，我试试。我试试。哦，是坏了哎，重2斤。那肯定没坏。为什么？那你想啊，我每天在这运动，你每天除了吃就是睡的，你不重谁重啊？这么胖啊？福子，哎，我想了想啊，咱俩商量商量。你这每天给我喝这些稀的吧，我真的是连运动的劲儿我都没了，好几天我都没上厕所了。而且，你知道我今天早上是怎么醒来的吗？我咬着自己的胳膊，我梦见我在吃肉。别给我装可怜！哎，你是不是昨天又偷吃东西了？干嘛呀？能不能有点基本的信任？我跟你说，让你每天晚上12点之后再睡，这样可以消耗卡路里，你做到了吗？你净说那废话！我每天我饿得头晕眼花的，我现在一进这屋门我就想睡觉，我巴不得我早点睡呢，睡着了我就不饿了，知道吗？这就是症结所在吧？什么症结所在啊？你是冷血，你还是耳聋？我说我真的要饿死了，饿死了，明白吗？给我把箱子打开。不是，箱子打开，打开不。可能。我不管，我今天我必须要吃高热量的东西，越高越好，我必须要吃，必须要吃。讲都没，你不可能吃，我不可能给你吃的。你不让我吃，我今天一头我就撞死了。要吃什么？冰激凌。哎，你别骗我啊！你以为把我绑起来就万事大吉了，是不是？把你绑起来呢，是怕你贪多。那我一个弱女子，万一战胜不了你的贪欲怎么办？你说什么呢？你这话怎么听那么别扭啊？不是你是不是变态啊？你绑我就绑我吧，你蒙我眼睛干什么呀？眼不见为净啊！你就只能吃得到，但是你看不到，你就不会觉得这个东西特别好吃，对不对？快点。来，现在你想象一幅画面，你自己置身于马达加斯加的海边。这是哪儿？马达加斯加。不想去马达加斯加。那就是大溪地的海边。普吉岛的海边。就马达加斯加吧。马达加斯加的海边，温柔的海风吹着你，温柔的海浪荡着你。这个时候啊，你就觉得特别的满足，一点都不饿。但是呢，就是想要一口冰淇淋，锦上添花，对不对？真是有福气，想什么来什么。来，张嘴。福子姐姐喂你啊啊！甜不甜？香不香？啊，甜，好香啊！
看你这么乖，就再奖励你一口啊！感恩吗？感恩。感恩的心，感谢有你。哎，不是，咱能商量个事儿吗？能再甜点吗？不能。啊。来。可以了。就这样吧，接下来的我吃了。再来一口，再来一口。来，哎。求我。你快点儿！求我。你别等我松开了，我揍你！救命啊！哎！不偷吃啊？不是，我是想给郝泽宇泡碗面，他真的快饿死了，我觉得我心里看着有点难受。再说了，我也能喝2口汤。你还记得小时候咱老不写作业，老爸骂咱吗？后来写了，我都是抄别人的。每次骂完，爸都睡不着。被我气的。是看你这难受样啊，也心疼你。是难受着，爸就想算了，也别找不自在了，这不写就不写吧。咱这祖宗八辈儿也没出过个读书人，种不对，不怪你。所以后来，爸就没再逼过你，没让你再写过作业吧？对，所以我特别想回到以前的时光，好幸福，全班就我一个人不用写作业。幸福个屁！爸当时要逼着你好好学习，你现在也不至于在这给人当老妈子。爸3不5时的后悔，觉得自己耽误了女儿一辈子。对她狠，是为她好，白痴。豆腐、豆浆，你也是煞费苦心啊。
先生您好，哎，烤点什么吃啊？那个不用了，我戒了。我们这儿啊，烤羊腰子、烤鸡翅应有尽有。我知道。算了吧，那个老板您忙，回头我再来啊。哎，好嘞，慢走啊。你不号称减肥吗你？啊，说话跟放屁似的，是黄鼠狼的呀？哎呀，你这不看见我没吃吗？我拿着，我忘没止渴了。新鲜。你的鼻子是纸糊的呀？啊，想闻味儿，你上哪儿闻不见呢？哦，非得坐下来点上闻。我姑娘在外边上蹿下跳1天了，你可真好意思你，耍猴呢你啊！哎呀，你行了，我错了。那什么，我现在就跟你回去，我跟福子坦白。走。哎，小伙子，账还没结呢，把账结了。哦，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老板。那什么，我就出来着急了，我没带钱包。那什么，我就住这楼上，我回头再给你送过来，行不行啊？你住哪儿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这不是你爸吗？让他把账给你结了，不就行了？我叫您一声爸爸，您给我付了35块钱，不亏吧？你爸爸知道你乱认爹这毛病吗？啊，你当自个儿是破格的小鸡儿呢，睁一眼逮一人就叫爹。没事儿，我爸跟咱们不在一空间里。哎，回头您要是去了那边，麻烦您帮我问问他，问问他介不介意。别这么看着我啊！什么眼神啊？好像你多可怜我。不用，我没事儿。家里边还有谁呀？没谁了，就我一人。所以我现在是一人吃饱全家不饿。他们走了也好。你说他们要是看见我现在这么没出息的样子，估计也得被我气死了。这事儿，就算咱爷儿俩的小秘密，你别让福子知道，省着他闹腾。真的啊？啊！老福，要不说你是个活菩萨，嘿嘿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别怪我说你闺女啊，你闺女那脾气这个那二七九似的，一点就着。就这事儿，我还真不敢告诉她。你知道她现在是什么吗？又要马儿跑，又要马儿不吃草。唉，以后我晚上会过来接福子，你只要保证能让他看不见，那你可以过来陪我吃2口。赶紧吃，吃完滚蛋，见着你就烦。我就吃一口啊。啊，那什么，嚼完了我再吐出来。让我多嚼一会儿啊。
就拉趟活回去，我坐地铁就行了。我这溜溜一天，我就是陪郝泽玉一起减肥呢，我一点都不累。这都几点了，还有地铁？不累，不累，你睡得跟考拉似的。我饿，我得陪他呀，他不吃我也不能吃，我好意思吗？我一饿我就犯困。福子，这些天净喝果汁了，这不行吧？爸，我跟你说了，那果汁啊，我是按网上的那个减肥果汁配方去做的，他那个是一天5瓶200多，我这个是盗版啊，但是很新鲜，50不到。这么好喝，你自个儿怎么不喝呀？太难喝了。不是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就喝了1天，我就觉得有问题。我说这配方有问题呢，这网上评价很好啊，说什么喝完以后好喝不累有力气，可是好多你喝完不是这效果呀。废话，你能查得着，别人就查不着啊，都查着，都自个儿做了。嘿嘿。要我说，这什么减肥的配方，肯定不靠谱，人还是得吃粮食。想减肥，少吃点不得了吗？那是科学，好多人减肥都喝那个。是，谁都不喝。有你们这样的大傻子买吗？别跟我拽科学啊！你当初数理化考多少分，你心里没数啊？有数。我遗传。哎。这玩意儿还真遗传。你最近喝豆浆不是瘦了吗？再说才吃了1口，45入都没多少卡路里，不至于口吐。胃弄坏了怎么办？我太久没吃肉了，吃一口觉得恶心。我看你不是恶心，你是觉得对不起福子吧？不过这福子确实也挺可怜的，1个月挣不了多少钱，鞍前马后，上蹿下跳，还成天给你打瘦身豆浆。现在年轻还好，老了怎么办啊？万一你要是红不了，这下半辈子你让他吃啥喝啥呀？有我一口吃的，就肯定有他一口吃的。万一你没有一口吃的呢？这行爱拼不一定会有。行了，把豆浆喝了吧。哎，咱能不能不逛商场消耗卡路里啊？我现在宁愿我大街上遛弯儿去。你不知道那商场里有吃的呀？啊，你看，哎呦麻辣香锅！哎呦，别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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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是你这，我跟你说，你这大冷天的，你皮糙肉厚，我教会啊。你这办不起健身卡对吧？我给你想了一个办法，叫开心健身。你只要一高兴，你就瘦了。我看你每天都挺开心的，我怎么没见你瘦？我呸！走。哎呀。来来，什么呀？我不玩，这小朋友玩的。不是，你不是挺爱跳舞的吗？我爱跳舞，跟这跳舞机有什么关系？你自己玩。跳还是死啊？跳。崇拜眼神看着我，这太赤裸了，跟女流氓似的。我跟你说，你也就跳舞的时候好看一点，你赶紧继续。干嘛呢，小朋友们？
小魔仙啊，快回家写作业。你就让小哥哥再跳一会儿好吗？就跳浪费。嘿，我这暴脾气，什么意思啊？要不咱们比比好不好？比就比。我先告诉你们，输了以后可没巴啦啦小魔仙来拯救你们，知道吗？幼稚。来吧。走吧，大姐。走你什么走呀？你自己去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自己怎么跳啊？这没看人俩人吗？我一人怎么跳啊？那你认赌输呗。是我跟你说啊，我从小这体力我就差，我上体育课的时候，我连跑1圈我都费劲的慌。我小时候上体育，等会儿啊，我们准备一下。但是呢，我啊，老还在这心里跟老天爷打赌，我跑完这一圈，老天爷你就对我好一点，我再跑一圈，老天爷你就给我个朋友。虽然这老天爷老爱耍赖吧，但是刚才我还是跟他打了一个赌，我说如果我这次赢了，这回减肥肯定能成功。第一，老天爷会对你好的；第二，你有朋友叫福子；第三，来吧。来了，怎么着？害怕我不来结账啊？你吃吧，我一闻味儿就行。你都不知道，昨儿我吃了一口，回家我全给吐了。我觉得我这是因为饿的时间太长了，我现在对肉我都有排异反应了。我听你这意思，你还觉得挺委屈的是吗？那说不委屈是假的，您说我容易吗？我，那我有什么办法呀？谁让我干的是这行呢？老佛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觉得我能成好一点吗？演艺圈我不懂。我年轻的时候啊，我们家老太太跟我说过梨园行里边点事儿啊。她说，这是一个头天死了爹妈，隔天就得笑着登台的圈子。嗨，你知道角儿们都是怎么出头的吗？那能成角儿的肯定是能忍的呀。错，凡是觉得自个儿在忍的，那最后都消失了。哎，我们老太太说啊，就是角儿们这一辈子，用2个字来形容。她自个儿造了一词儿，叫心爆。心吧，吃了怎么了？
动画片看多了吧？新抱，就是拥抱辛苦的意思。能明白吗？哎，老佛，之前有人说你是这个行走的大罐心灵鸡汤嘛？哎，我真的我都开始怀疑这福子到底是不是你亲生的。你们俩这差别太大了。你看看你的觉悟，你哟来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别骂我，我没吃，我就是闻了一块。闻也不行，闻了就会饿，饿了就不减少脂肪了，懂了吗？哎，你不让我闻，那你吃就行啊。我怎么不能吃啊？还真是的，凭什么你想成角，我闺女就得陪着你饿着呀？坐着，闺女。再来点。都喝白的吗？不喝。不是可以吧？挺好的吧？再叫几串。老板再上10串。哎，来劲说。对不住了您呢啊。好。恨死我了吧？我就不给你吃。哎，就说咱们不当演员，您也不能甩开腮帮子真抡呐。好吃。哦，我还没说您呢，您这叫什么？助纣为虐。我这好不容易给他坚定的信念，就是您这烤串儿，万一给他瓦解了怎么办？偶然吃一顿怎么了啊？谁一顿饭变胖的呀？真是的。哦，一见这么多年，我没见你瘦也，自个儿做不到，要求别人一条一条的，还不给吃饭还折腾人家，这减肥吗？这是虐待呀！咱这不是有时间限制吗？他必须瘦下来才能上彭导的戏。他瘦下来那戏他也上不了。你明摆着的，那姓彭的他耍人玩的他。那也得试一试，你不试怎么知道结果呢？您教我的，凡事都要尽心尽力，拼尽全力，加油干！不回家呀？走。何德远，你知道他们都是谁吗？什么呀？整一帮外国人啊？怎么着？带我移民啊？他们都是为了角色可以减肥几10斤的男演员，不管角色大小，不管有多少困难，不管时间多么紧迫，他们为了在荧幕上能够呈现出最好的状态，他们受了苦海了去了。郝泽宇，你是要成大事的人，他们就是你学习的榜样。你放心，这肉我能增上去，我郝泽宇肯定就能把它给减下来。福子，我最近顾不上小雨，藤丹病情恶化得很快，不知道还能撑多久。快过年了，你就不想问候一下丹姐吗？如果她现在能收到你的信息，肯定会特别欣慰。恋人分手了，都能做朋友，更何况你和丹姐像亲人一样。解约了，怎么就不能关心关心呢？他都把我抛弃了，他扔那件毛衣跟扔抹布一样，满脸的嫌弃。我为什么还要上赶着给他发短信啊？我是不是贱啊？不是，我是觉得你这样带着恨生活不好，而且我也觉得你应该去找机会跟丹姐聊一聊。聊什么呀？啊？我告诉你，我吊着这口气继续减肥，有一半原因就是因为他，我要让他后悔啊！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你减肥不是出于对演戏的热爱，只是因为对别人的恨吗？我经历的一切你经历过吗？啊，就知道说好听的，你让人像扔抹布一样甩了试试。郝泽宇，你知道你为什么一直出不来吗？因为你根本就不爱你的职业，你光知道恨了，谁会记得你？谁还敢对你好啊？你这么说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你跑我这儿来献爱心来了是吗？可怜我是吗？好，我心领了。
我谢谢你，好吗？这个世界留给你去爱，好吗？我不配，我也实话告诉你，我也就是靠着恨我才能长得这么大的。我也告诉你，你面前这个怪胎就是靠着恨别人恨自己，所以我才能撑下来的，明白吗？你不说你想要当个好演员吗？啊，我明白什么呀？你要带着恨，你能当个好演员吗？你懂什么叫演员吗？啊，你知道演戏怎么回事吗？你超市卖坚果的，你懂什么呀你？我是不懂你，但是我觉得你带着恨去演戏，别人不会想看的，你自己也不会想看的，因为根本没有意义。如果有一天你离开这个世界，你回想自己的一生全都是恨，你不会后悔吗？哎，你打住啊！你别在这跟我说这些没用的。我也告诉你，我的人生我不需要你指手画脚的。这样，从今天开始，咱们俩工作的事儿电话联系，肥我自己减啊！你也没事别老往我家跑，更不用教我怎么做人，好吗，圣母？好，再见。是不是疯了？后悔了吧？赶紧出去，给人道个歉，他不记仇，一哄就好。我从来不后悔。为什么一提丹姐的事儿，你就跟猫踩尾巴似的？嗯，是不是丹姐有什么苦衷，你心里没想过呀？你要是真能恨天恨地，也就罢了。明明心里特孤独，特别需要温暖，你怎么老干那种言不由衷的事儿呢？你是不需要，还是不敢呀？凭什么骂我呀？我上来调查的是为了谁啊？我为我自己吗？狼心狗肺的家伙！你别哭了啊，快过年了，你就哭丧了，人丧不丧气？你骂我，我爸也骂我，敖所宇也骂我，敖所宇对我跟对敌人似的，我怎么了呀？我干嘛了？我反人类了吗？别好了，非得这么交流吗？人和人之间本来就是应该有点界限的。这两件衣服靠近了还得磨破呢。但我这么做也是为了让跟大姐和好，我这也有错呀。行，不哭了啊！福啊，你还小，这个世界是很复杂的，人和人之间呢相处也没那么简单。有时候善来啊，就是会伤人、伤己啊。那我怎么做他才能原谅我呀？你说闪过，其实他早就原谅你了，他是不能原谅他自己。就好比是一只流浪狗啊，他好不容易把鼓足勇气把肚子翻给人家看，哎，被抓去打疫苗去了。你说他虽然心里边知道你是为他好，可他也架不住对你的恨啊，他也没有那么快信任你，对不对？放心吧，他们呀，都坚强着呢。快点儿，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快过年了，都没人了，也没人喂你了吧？嗯，看这是什么？
专门给你买火腿肠。我喂你啊，吃一块。来。有人喂你呢，你还知道摇摇尾巴。可是我呢，却总让对我好的人生气、失望。我喂完你这顿，总会有人喂你下顿的。可是我再也没法心安理得的当个寄生虫了。我来这个城市10年了，现在我要走了，真的好想家呀。但是走之前，我还是想再证明一次，我能做个好演员。快吃吧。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都如爱所愿，不再是一厢情愿，遗憾轻描淡写，流失坏的泪，从此没有心事了，如爱所愿，学会自己和